Hello， 大家好 ，I'm Working。今天要来更换这台车的方向机副机。在今天的影片中，我会讲解什么是方向机副机，它的作用是什么，为什么要更换，顺便更换方向机油。我的车是1992年的极星，所有3门、5门、极星、金极星都跟这台车的设计一模一样。而这种设计呢，通常出现在德利卡或是瑞斯这种比较老的车上。现在大部分的新车因为转向构造的不同，已经没有副机了。OK， 那我们就上工吧。它是转向系统中的一个零件，汽车的方向盘会固定在转向轴上，我们俗称枪管。当我们在转方向盘的时候，方向盘会带动枪管转动，枪管的另一头接到方向机的主机，主机的下方会有一只控制臂，在打方向盘的时候会左右移动。控制臂接到转向的横拉杆，那这个拉杆在两侧分别有2个锁点。驾驶边这一侧呢是接到主机跟左边的舵杆，那另外一侧副驾这一侧是接到副机跟右边的舵杆。所以说，方向机副机主要的功能是在保持横拉杆的水平，确保在有落差路面的时候可以顺利的转向。然后因为我的轮胎比原厂的大，方向盘又比原厂的小，所以方向盘转起来本来就会比较重一点。我也是一直开到它发出声音的时候，我才知道它已经挂了。前面有说到副机的这边其实是接到转向横拉杆的那个合杖头嘛，所以说其实副机的这一只啊是会跟着转的，像这样。这里面呢是有黄油去润滑，那转久之后呢，久而久之里面的润滑效果就会越来越差，然后你的方向盘就会越来越重，就会开始有一些声音。把旧的副机拆开之后，很明显的看到里面的黄油已经严重的变质了，然后摸起来没有明显的颗粒感，代表在副机里面的沙尘铁屑其实不多。不过这个油摸起来水水的，所以润滑不足是造成副机故障的主要原因。然后这是买的副机啊，在本体上就已经有一个黄油嘴了，在开一段时间后，可以把新的黄油从这个黄油嘴这边打进去，旧的油就会从那个一些缝隙的地方，跟着里面的灰尘啊、小沙子、小铁屑一起被挤出来。一方面呢，可以保持这个副机里面处于最佳润滑状态，一方面也可以延长它的寿命。这个叫做合上头拆除器，又叫做球头拔除器。顾名思义呢，就是拆合上头用的。那用这个也是很简单，底下这边啊，就是插到它合上头橡皮的位置，上面这边就是开始转，调整这个，边转它这个会边往下压，直到转到上面这一支刚好碰到合上头的螺弓那个位置，这样就好了。碰到之后呢，这边再用气动或是电动的扳手打，一直打，它就边打边往下逼，你的合上头就会被逼掉了。
在旧的拆下来之后，我习惯先跟新的做一下比较，看一下孔位、大小、距离是不是都跟旧的一样。这里我发现底下那颗螺母跟旧的不一样，旧的是17号，新的是19号。不过其实没什么差，这只是换个套种锁而已，所以我会直接把它装上去。负极换好之后，接着换方向机油。可是方向机油其实不止在方向机油壶里面，在方向机的泵部、主机里面也都是有油的。但是这不像机油一样有泄油螺丝，所以唯一能够换到方向机油的地方，就只有方向机的油壶而已。因为我没有抽油的设备，所以我拆掉油壶底下的油管漏油。在拆的时候要很注意，很多在引擎室里面的管路都因为长期高温的关系，都已经失去弹性。如果拆一个太大力，很容易就把油管弄爆了。油壶里面有一个滤网，也是超脏。那既然已经拆下来了，就把它洗干净之后再装上车吧。洗完之后也不要忘记把它吹干，毕竟水这种东西在油壶里面不太好吧。换完油的第一件事就是检查一下地板、油管或是油壶底下有没有渗油或是漏油的状况。一些比较难检查到的地方，也可以用手摸，甚至用布去擦，看一下到底有没有油。刚刚这样检查下来是没有发现漏油啦，可是我发现我的油加太多了，所以把油抽掉一点。抽完以后再量一下油面的高度，没问题之后也不要忘记把油壶附近都擦干净，这样以后如果真的漏油，才能及早发现。第一次做影片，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？因为我也不知道大家对于汽车更想了解些什么，所以如果大家对于汽车的维修、改装之类的内容感兴趣的话，请务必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，好吗？OK，I'm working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